我来看看这个新的6星禁卫施奥特吧，也是和之前动态说的一样，它是一个法术禁卫。黑猫当时就猜测它这次应该是法术禁卫，你看果然没错。那么它的初始攻击范围呢，也是和法术禁卫一样，是往前一格。特性呢是攻击造成法术伤害，所以呢也是一个法术禁卫，是穆斯还有星级的一个上位，就是他平 A 就是法伤，而不像拉传德可能要开启技能才有法伤。第二天赋余烬，施奥特受到致命伤害时，持续使生命值不低于1，施展后强制退出战场。这呢也是和叫什么幽灵杀的2技能点像，阻挡是阻挡1，法术禁卫都是阻挡1的。这个第二天赋呢，我本来看没什么，感觉也就和幽灵杀还有黄其实差不多，但是后来看了3系的就不太对了，我继续往下看。一技能，施奥特下一次攻击的攻击力提升，如果将目标击退，不对，如果将目标击倒，则立即回复所有击力。所以呢，一技能呢应该是和严苛的一技能，或者说和强力击差不多，应该是一个攻击回复的技能，攻击回复自动触发，可能是专业之后每打3下或者4下触发一下这个特效。也就是说呢，一技能呢是一个常驻小输出，可以拿来打一些小怪，比较方便的一个技能。如果他一个敌人特别的菜，一刀一个，那他就是无限触发一技能，无限打输出也不错。2技能技能开启时，施奥特的攻击力、攻击距离、攻击目标数提升，仅攻击到一个敌人时对其攻击力提升。这施奥特的这个攻击目标数提升的意思呢，就是说它本身呢还是阻挡1的，但是呢它可以起到一个全攻的一个效果，而不像正常的一个全攻禁卫，它是阻挡多少就打多少，它阻挡是不变，还是挡1。那这边呢可以看赫拉格的描述呢是最多可以同时攻击3个目标，但是呢这个施奥特尔的写的呢是攻击目标数提升，那意味着什么呢？可能是他不专精啊，是打2，专精之后是打3，可能是这个意思。仅打一个敌人的时候，攻击力还有一个额外的提升。总之来说呢，就是无敌，就是无敌，是一个算是一个打全攻的爆发性的吧。其实和先期的2技能有点像，但是呢，先期是挡2，它呢，它不挡2，它是挡1的，但是呢，打的数量是而且伤害更高。大家可以对比4人的技能，4人的技能它都是有白边的，但是施奥特的这个2技能它是没有白边，所以呢，大概率是一个自动触发技能，有点像能点死的过载。应该是一个自动触发技能，不能手动控制。但是自动触发技能有个优势是它的一个覆盖率会高一点， CD 会短一点，而不像自动触发可能 CD 长一点，但是呢更加可控，更有优势一点吧。那么再来看一下3技能，3技能呢是立即回复施奥特自身所有生命值，且技能开启时施奥特攻击力、攻击距离与攻击目标数提升，生命上限提升，但逐渐失去生命。到这里啊，我觉得还没有一个太大的问题啊。但是你仔细一看括号里的东西，一定时间后每秒损失最大生命比到达最大值，这个就很吓人了。他的意思啊，就是说他的掉血会越掉越快，越掉越快。比如说他可能每秒掉30%的血，我就吐了，我跟你说，拿不起来的。就说他这技能就可能会变成一个类似快速复活的技能了。就这个他掉血比例我觉得要看的，如果他掉血的比例不是太大，可以奶住的话，他战场是非常牛批的一个角色。但是如果他掉血比例非常的大，每秒掉30%的血啊，每秒99%拿不起来那种，那他可能要做一个快速复活的一个用法了，就是说落地开技能，开完之后去世，打一波爆发去世，有一点点类似阿米亚的3技能吧，打奇美拉，打完之后就去世，然后等他复活之后再上去再打爆发。这技能呢，再来说我觉得是非常牛批的一个技能，因为它的一个限制啊非常的大，誓约与支援嘛，就是限制的越大，它输出能力就越强，并且可以看到它这边是加了3格的攻击距离，并且可以同时打3，而且很有可能专辑之后可以同时打4，还是法术禁卫，这东西跟你说离谱啊，就离谱啊！对啊，这个叫云评测，云评测就是要放大胆的去云什么啊？你看这边说
攻击目标数提升，我一口气可以攻击9个敌人。什么火山最多打6，我们可以打9。然后攻击距离提升，我们射程和伊芙利特一样长，打5格。攻击力上升500%然后生命值你给我少提升点，生命值提升太高拿不住的。然后一定时间后每秒掉血100%，1秒当场去世，对，有天赋所以这个天赋呢就是配合这个3技能可以战场一会儿。然后这个史尔特也是目前唯一的一个6星法术禁卫，他呢不管怎么样都是比这个仙吉还有穆斯会强一点的。当然用法上会有一些区别，因为穆斯的一技能可以打减伤，减40%的攻击力。像之前穆斯去打极神战略，穆斯可以减那个墓碑隐藏 BOSS 的攻击力，也可以去减那个熊，就是那个保镖的一个攻击力，可以让那个一拳超熊一拳打不死你的角色，甚至2-3拳都打不死，非常的强。所以呢，不一样的干员呢，虽然他们都是同一定位，都是法术定位，但是呢，还是会有一些用法上的区别的。我就讲一下我个人的一个猜想因为你看他2技能是开启时就已经加攻击距离了，他2技能其实就已经偏向于一个战场的技能，所以我盲猜这个史尔特他应该是3技能偏向于一个高爆发去世的一个角色，这个是我个人的一个猜想。就比如说你看黄的2技能是常驻，3技能是爆发，那这个史尔特的话，他大概率每个技能的一个定位上也会有点区别。2技能常驻打一个高覆盖率的输出，3技能打爆发。你虽然看它是持续时间无限，但是因为它会每秒扣血，有个比例上限，估计上限会比较高，会奶不住的。所以3技能虽然说是无限时间，但是却是一个爆发技能。这个持续时间无限有意义的，就是说你可以搞一波爆发奶，比如说白面鸮，比如说苏洛，比如说清流，爆发奶去奶它，强行把它奶住，但是你爆发结束之后就奶不住就死了，是这个意思。但是呢，也算是一个爆发技能。那这个仙六系呢，反正我个人觉得肯定是一个最强的法术禁卫一技能打小怪虐菜非常的强，然后长度输出也很高。2技能它呢覆盖率呢比1技能稍微差一点，但是呢是打多体，而且爆发肯定比1技能高一点。3技能个人觉得是一个决战技能，是一个高爆发，类似银辉的这一场的高爆发，然后大概率呢就是它掉血呢掉到后面就奶不住了，你除非你奶妈开技能，技能结束之后就奶不住了，会当场去世，然后有点类似阿米亚的奇美拉吧，只不过它可以再多撑一会儿，不像奇美拉可能放完之后就直接去世了，但是它呢可以靠奶妈再去苟一会儿。相对来说就是1技能常态输出，2技能呢覆盖率低一点，但是呢爆发更高一点的一个常驻输出，3技能是高爆发技能。个人觉得是一个目前法术禁卫里面绝对是最强的。所以来说呢，我觉得这个现在史尔特还是非常值得期待，而且基本放心，基本是一个很牛逼的角色，没跑了，应该不会有人去带这个角色的节奏吧。不过新概念反正每次都要这个叫什么，这个叫直发的，这个新概念我觉得大概率应该是不会被人直发了吧。但是真要直，我觉得也不是这么简单。你看这什么垃圾角色，他3技能一放人死了，树上面打出来人没了，2技能一看他技能覆盖率好低，还不是自动技能，不是还不能手动控制，老菜了，还不如我先级阻挡2来强。那我先级可以挡2，你史尔特可以挡2吗？不行，垃圾滚哈哈哈。不过我觉得一般来说应该不会被人强行直发吧。好，那么我们这个新概念就介绍到这边吧。那么喜欢我的话可以免费的关注点一下哟，点赞投币收藏，谢谢支持